我的样子不在镜子里，而在作品中。去恋爱，去经历，去获得骄傲，哪怕遭遇失落，人生的戏我一刻都不想等。去做，然后一切才可能发生。对，我的人生充满渴望，真实的自己从来不需要隐藏。你爱我的样子，不如我爱我的样子。Amen.